这个韩版最近又有了一个新的活动，就是直接让角色升75级。那这个角色就是他好像针对卢卡斯可以升75。啊，还好我之前就没有在练，那现在刚好练起来。他直接就送这些装备，然后直接到75，然后各位看到这个很烂哦，因为参数是很烂的，这个数值是很烂的，因为你直接升到75级是什么都没有，装备什么都没有。然后这一边送的宠物啊，送蛮多的，来抽一下。这是时装，有时候这也会抽到不朽的，其实还蛮不错的。之前在国际服的直接抽到不朽，都古代的烂。哦。这一件，这一次新的，然后这个就是国际服准备要开放的，好像在3月的时候会出了，应该会跟加40一起出。然后它好像有不同的功能，诶，刚刚那一个好像不是哦，我再看一次。它有分左右边呢，看一下。对了，那是右边的，没错，右下这一个，它多一个，听说是多一个按钮可以按了，在那个技能的上面，然后会有一些附加效果。再来继续抽，那现在宠物已经可以合成。然后可以慢慢合成，然后慢慢的超越起来。所以其实他走到哪，你走到哪一个境界，然后他自然送的东西就是到那样的数量，所以不用担心说会一个大坑之类的，不用怕说那个坑会填不满。送蛮多的，看一下这是什么，哼，烂东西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，其实很难练哦，78级要练到82级，超难的。练了老半天还是练不起来，没有像国际服直接就80级。然后这一把觉醒啊，它觉醒的原理就是说，你原本这一支武器用的是火阵，那你觉醒起来也是这个火阵的。那到了第三阶，这是第一阶觉醒一啊，到了觉醒三的时候，好像就可以选择第二个强化技能。那因为太难超越，所以要再等啊，暂时没办法到那个进度。然后各位有在问说，决斗场他们搭什么珠宝啊？那其实这个版本可能没办法跟我们国际版的比啊，这个版本他们全部都装黑色的。那其实，在还没有觉醒以前，韩版大家全部都是装血量的，他们都是称血量。所以你如果现在的版本，你直接用黑色的或者是紫色的，你想要跟国际版，你国际版想要直接跟韩版现在一样的话，搭这种黑色、紫色的，那你到底适不适合这个？这个你们可以尝试看看，或许在这个版本是不适合。像他们这右侧的属性都已经爆了，都是爆表，所以他们可能有某些状况是
可以这样搭的。那至于适不适合，其实也很难讲，因为每个人面对各种职业，在 PK 上本来就有差。你可能今天比较会打法师，或者是你比较会打卢卡斯，然后你比较不会打弓箭手，那个都有可能，所以没有一定的答案。看起来全部都是装黑色的，所以你们如果要直接到这个阶段，直接穿像他们穿这样，真的是可以去尝试看看。那但是胜率如何，就要自己去思考。然后他们的工会站多了一个特效，一个动画，这好像是第一名工会的会长。第一名工会会长好像可以秀在上面。对啊，这一个。以后工会会长可以露脸。那这个就是近期的韩版现况，跟大家分享。